原标题光武帝刘秀近乎完美，为何知名度却不高？想要出名得靠炒作。光武帝刘秀是东汉王朝的开创者，延续了刘邦的汉帝国，而且他的一生近乎完美，几乎没有黑料，而且还专一，一辈子就惦记着原配阴丽华，46岁还不忘把她扶为皇后。就是这样一位近乎完美的皇帝，但是好像关于他的话题很少，反而像曹操、袁崇焕、魏忠贤这些人的话题可谓从古至今经久不衰。那么为什么刘秀这么完美的一个皇帝关注度却不高呢？其实简单来说，为什么刘秀的名气比他们稍小，原因非常简单，皇帝就跟明星一样，会炒作才有知名度，刘秀身上的娱乐信息黑料太少，大家找不到话题，自然知名度就不高。毕竟一个人有争议有话题才能保持超高的关注度，如三国那群人的故事说烂了说透了，但大家就是喜欢讨论秦始皇为什么名气大，因为他是中国历史上的第一个皇帝，他推行书同文，车同轨，统一货币和文字，使大一统的观念得以形成，至今成为中国历史的主流思想。并且秦朝是二世而亡，他的暴虐比如焚书坑儒，导致他身上的黑点也是满满的。仅凭这几点，秦始皇的名气就可以完爆。性格太低调，用现在的话说就是闷骚，行事太缺乏话题性的光武帝刘秀。汉高帝刘邦为什么名气大？因为他是中国历史上第一个草根皇帝，开启了草根也能逆袭当皇帝的先河，并且他跟项羽的双龙斗也是十分精彩，连项羽都给他做了背景墙。另外他的行事作风足够的无赖，让讨厌他的人也能找到黑点黑他。相比之下，刘秀跟他九世祖相比就差了点境界了。虽然刘秀也算是草根皇帝，但刘秀只是第二位草根开国皇帝。常言道，大家只记得第一名，谁记得第二名？并且刘秀身上的黑点太少了，黑他的人也找不出什么黑点黑他。唯一可黑的可能就是他休了原配国皇后，可是他跟阴丽华也是真爱，连做负心汉都当得这么有品位，实在是让人提不起黑他的兴趣。展开全文，汉武帝为什么名气大？因为他能搞事情，即便不提汉武帝独尊儒术，罢黜百家，以及逼死三任媳妇那几档子烂事，就单凭他反击匈奴、开疆扩土，搞得无数大新闻，让后世青年只要想起他就能联想到犯我大汉者，虽远必诛，让人热血澎湃，他的名气也不会低到哪去。相比之下，刘秀就差了点意思。其实历史给过刘秀机会，比如建武27年，将领们请求趁匈奴分裂遭遇天灾人祸之际派兵远征北匈奴，可是刘秀却给将领们讲了一堆以德服人的大道理，断然拒绝了将领们的请求。并且刘秀还教育太子刘庄，让他不要煽动兵戈。虽然我们知道刘秀这种克制对老百姓是好事，但是历史书是记大事的，就拿司马光的《资治通鉴》来说，书中只记载历朝历代的政治和军事，刘秀不懂兵戈，缺少对外的军功，这就只能让他失去了提高历史知名度的机会。曹操、刘备为什么名气大？即便排除《三国演义》的加持，他们斗到死的冤家史也能让后世记住他们的名字。相比之下，刘秀又差了点意思。他的军事能力太碉堡了，28岁起兵，30岁登基，41岁统一全国。他崛起的速度之快，以及他对敌对势力的横扫，让人实在记不住他到底干了什么。举个不恰当例子说，
如果说刘邦 vs 项羽，刘备 vs 曹操，相当于是巴西队 vs 德国队级别的爆点对决，那么刘秀横扫了刘玄、王朗、刘喷子、刘勇、彭宠、张布、公孙述等人，大概就相当于巴西横扫中国队，太没悬念了，以至于没多少人关注刘秀统一天下的过程。额外打个岔，辅佐刘邦、刘彻、曹操、刘备、李世民等人的文臣武将在里，史上也非常有名。提到韩信、萧何、卫青、霍去病、诸葛亮、司马懿、魏征这些人的名字也是耳熟能详。相比之下，刘秀的文臣武将有几个人能记得？所以说，其实不单单是刘秀的名气被秦皇汉武压了一头，整个东汉的开国功臣的名气也被压了一头。就连一向奇思妙想的明清小说家都懒得给东汉开国功臣们编故事。最后再说说明太祖和康雍乾。明太祖朱元璋为什么有名？别的都不提，就单说他杀功臣这事，他的名气也不会低。相比之下，刘秀就太老实了，居然一个功臣也没有杀过。东汉云台二十八将除了战死的之外，都得以善终。另外，刘秀的儿子们也不争气，没给老爸增加点知名度。朱棣掀了朱允炆，这在历史上是爆点新闻，被后世史家编了无数花边历史故事，而且还是反复编，把朱元璋、朱棣、朱允炆这爷孙三代的名气都炒上去了。而刘秀的儿子们却好像一个其乐融融的大家庭一样，不仅不争，而且还主动让出皇位。刘秀长子刘强主动把太子之位让给后来的汉明帝刘庄。说句三观不正的话，明星打人才叫新闻，明星之间相互谦让，这算什么新闻？还有康雍乾为什么有名？康熙在位61年，乾隆活了89岁，一个在位最长，一个活的时间最长，这就是爆点。另外，乾隆还是中国小吃界的代言人，从北京到杭州，沿途一路上的小吃几乎都被乾隆赞誉过好吃，老百姓这么捧他，名气想低也很难呢。给人一种乾隆吃遍大江南北，什么觉得好吃就差吃屎了的感觉。至于雍正，即便不提他的改革和黑历史，就凭一个九子夺嫡和继位谜团，也能让他成为后世反复讨论的热点。相比之下，刘秀差了点意思。他不好色，也不爱到处游山玩水，没有在各地景点提上自己光武帝的大名。总之，他是一个让人连黑他都提不起兴趣的人。总的来说，刘秀是一位兢兢业业、恪尽职守的好皇帝。他不大兴土木，不穷兵黩武，不搞绯闻，不贪名，不贪利，只是一心一意搞建设，每天孜孜不倦地处理繁琐的政务。他最大的业余爱好不是游山玩水，娶一堆三宫六院让老娘们搞宫斗，而是与文武大臣一起研究儒学经典，让媳妇儿子懂谦让之礼。这样的皇帝中国历史上罕见，但同时这样的皇帝在中国历史上也注定是要默默无名的。另外，刘秀的知名度略低，还跟他的政治作为不够，以致整个东汉王朝暗淡无光，也有一定的关系。东汉的政治制度继承西汉，并没有进行改革创新，这就让人感觉东汉的历史死气沉沉，很是乏味，不像是一个新的王朝，而像是西汉历史的延伸。而后来的汉末三国名气之所以大，从某种意义上是因为汉末的政治格局打破了东汉中前期的那种死气沉沉，让人有耳目一新的感觉。返回搜狐查看更多责任编辑。